Maggie， 欢迎收看我的影片。之前的影片呢，都有跟大家分享过很多实用好用的 App 软体。那我有一些介绍的软体呢，它是需要付费的。后来有收到一些网友询问说，有没有一些免费的 App 可以来分享。那像我以前小时候学生时期下载 App 的时候，通常也是选择免费的。如果要下载付费，可能就要想非常的久。那现在出社会、长大、工作赚钱之后呢，就比较愿意去下载一些付费的软体，因为我觉得有一些软体做得非常的棒，也可以算是一个自我投资。像是对我来说，我之前提到的 GoodNotes 啊、Procreate 这两个，我觉得是蛮值得下载的。但是呢，也有一些 App 它是属于免费，但是也很实用的。所以今天呢，我整理了6个 App 来跟大家一起分享。那这些 App 软体呢，我特别挑选是我之前影片都没有介绍过的，所以是新的 App 来跟大家一起推荐。今天分享的这些免费 App 软体呢，有一些是比较适用于 iPad 上面，那大部分介绍的 App 呢，都是属于 iPhone 或者 iPad 上面都可以一起用。第一个要来分享的免费 App 呢，也是我平常蛮常会用到的，叫做 Magic Eraser。那它是一个去背的工具，像是平常大家如果要找去背的图片的话呢，有时候很麻烦。那我自己个人主要有3个方法。第一个方法呢，就是直接去 Google 搜寻，在图片那边的设定呢，有一个选项是可以找透明的背景。那这个时候你通常可以找到一些去背的 logo 图啊，或是你想要的去背图案。那第二个方法呢，可以到这个网站叫做 Remove Background， 我觉得也还蛮好用的。你就把你的图片上传上去，然后通常它也会蛮快就把去背的图片做好，然后你就可以直接下载。那第3个方法呢，就是用这个 Magic Eraser App。那这个 Magic Eraser App 我觉得还蛮好操作的，通常你就是把你的图片上传进去，然后点一下，它就可以立刻去背完成。那这边可以跟大家示范一下，我平常是怎么做去背。另外一个小缺点呢，就是有时候它在上面去背可能不会到去的这么的完美。那如果你仔细看边边的话，它可能会有一点小小毛毛的。但我自己是觉得无伤大雅啦，因为我平常放影片啊，或是放在什么报告上面，我觉得没有那么的明显，所以我通常还是蛮喜欢直接在 Magic Eraser 上面去背。那也提供同样有去背困扰的朋友呢，可以下载这个 App 来试用看看。第二个要来分享的 App 呢，它叫做色彩。那这个软体呢，主要是可以提供你很多配色的灵感。像我以前如果要找这种配色图片的话呢，我是蛮喜欢直接上 Pinterest 去搜寻。那如果你打关键字 Color Palette， 通常都会出现很多这种色系的图片可以做选择。那有些图片上面直接有色号，你就可以直接输入在你需要的地方。那色彩这个 App 呢，我觉得它是做的更专业，就是它里面有很多不同的主题。像我以前可能也没有想到说，哦，原来有这一些色系的主题可以做分类。那其中有一个主题呢，它叫做神奇宝贝，我觉得超级可爱，因为它这些配色颜色就是针对那一些神奇宝贝，像是它里面有杰尼龟的配色啊、皮卡丘的配色啊，或是妙蛙种子的配色啊，或者大家可以看一些颜色的配色，猜猜看你会不会猜到是哪一个神奇宝贝的颜色？像这个卡比兽的也非常的可爱。那点进去之后呢，除了它有显示色号，那这个颜色的色盘呢，你也可以去做一些调整。比如说你想要知道这一个色号它的相近色是什么，它的互补色是什么，它现在都有一些选项让你可以去做一些变化。或者是呢，你针对你自己的一些图片啊，或是你拍的一些照片，你想要知道它的色系跟色号是什么的话呢，它里面也有这个选项可以给你做选择。像是我放这一张我觉得拍得很美的夕阳照片，之后它就会帮我选出我这张照片的色系主要有哪一些，就还蛮有趣的，可以存下来。如果之后你有喜欢这一些颜色色系的话呢，你想要套用在你的手账里面啊，或是套用在你做的图片啊，我觉得用这个工具就非常的方便，也提供给大家做参考。第3个要来分享的免费软体呢，叫做喜马拉雅。那这个软体主要是我朋友之前有推荐给我才去下载的。那它主要就是一个有声书的平台，我觉得跟 Podcast 还蛮类似的。那里面的输入的资源呢，都是以中文为主。那上面有很多不同的分类，像是如果你对历史有兴趣啊、职场有兴趣啊，或是像我对个人成长有兴趣的话呢，你都可以在上面找到你自己喜欢的
有声书可以来听。像我之前有一个影片有跟大家推荐上半年的5本好书，那其中有一本书呢，我就是因为在喜马拉雅 App 里面听到，觉得很有趣，然后才去 Kobo 里面下载。所以有时候你可以在听这些有声书里面去找到你有兴趣的一些书本，然后你就可以去下载实体的书来看。然后我觉得有声书很方便的，因为就是跟 podcast 一样，你可以戴着耳机听，然后就可能比较不伤眼睛，用听的方式去吸收，然后可以一边做一些其他的事情。所以如果大家在家无聊啊，或是你对这些有声书有兴趣的话呢，我觉得可以下载这个软体试看看。第4个要来分享推荐的免费 App 呢，它叫做 Quizlet。那这个软体呢，它是针对语言学习非常有用的一个工具。那虽然姐姐我呢已经脱离学生时期，出社会工作很久了，目前还不需要特别准备什么语言的考试，但我觉得这个软体呢，如果大家有需要学第2语言啊，或是学一些其他的单字的话呢，我觉得算是非常的实用。像是它里面的不好意思。另外就是它的单字跟字卡的设定呢是非常的简单明了，你可以把你自己想要学的字打上去，然后它就会有一个中文的意思，你可以加进去。那加完之后呢，它也会有配合发音，所以你要学一个单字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一边看到这一个字，然后看到它的中文意思，再加上发音，然后你可以跟着念一遍，就可以比较快速的学习。那这个设定里面呢，还有加考试啊、配对跟书写，这样可以帮助你更快速的去记忆你想要记的这一些字词。另外一个我很喜欢的功能呢，就是因为它这边的学习集不只可以加你自己要学的，那另外呢，你也可以去搜寻线上其他人他已经做好的学习集。那我刚好稍微玩了一下，我就随便选了一个法文的学习集来试看看，那我觉得还蛮有趣的，来跟大家一起分享。那你可以点选发音 Un verre d'eau 一杯水 Un verre d'eau 就可以自己学一下法文。 L'addition 账单 L'addition 我觉得这应该蛮实用的，如果你去餐厅的话。因为疫情之后呢，我就是非常希望我可以去欧洲玩或者去法国玩，所以可以来恶补一下我的法文。我就觉得它里面这个语言的学习会让你觉得很好玩，就不会那么的严肃。因为以前可能想要学一个语言就是一个好像很痛苦的事情，可是它这个方式就让你可以比较简单明了的利用它上面这些书写啊、配对测试的方式呢，让你更快速可以去记忆你想要记的这一些字。推荐给正在学习语言的朋友可以用用看这个软体。第5个要来分享的免费 App 呢，我觉得这个针对学生族群来说应该是一大福音，因为像我之前在做 GoodNotes 影片的时候，就有一些朋友问说有没有类似于 GoodNotes 这种笔记软体，但是是免费的。那我那时候想蛮久，就没有特别想到什么其他的。那后来我上网搜寻呢，我最近就发现这个软体是一个免费，但是它也是可以做笔记啊或写手账的 App， 它叫做 Koala Notes。那这个 Koala Notes 点进去以后呢，它一样是有点像是手账的形式，你也可以选择你想要的纸张或者是一些背景等等的。那里面的基本功能呢，我觉得算是还蛮足够用的。那它同样有一个录音的功能，你可以录自己的声音在里面。那另外就是样式的部分呢，我觉得它提供蛮多选择的。然后还有手账的部分啊，它有很多的花样可以去做挑选，所以这个软体算是还蛮适合拿来做一些手账的。那我觉得有一些学生应该会蛮喜欢用这个软体，因为毕竟它是免费的，然后资源来说，我觉得算是相当够用。所以如果你在找这种比较平价、不需要花钱，但是又可以写一些手账的软体的话呢，也不妨可以试试看这个 Koala Notes。最后一个 App 要来分享的是一个心智导图的 App 软体，它叫做 MindNote， 跟我之前分享过的 Xmind 非常的类似。点进去之后呢，左手边这边有大纲，如果你要删减一些你的想法的话呢，可以从大纲这边很简单的做一些修改。那如果你要增加一些新的内容的话呢，就点选加号，像现在这样就可以打字加入进去。我觉得思维导图很方便，是因为可以把你所有的想法记下来，用一个比较有条理的方式做一个整理。你也可以选择右手边的清单来加入其他的支点。那这边也有一些其他的功能选项呢，是要付费的版本才可以使用。但我自己用下来，我觉得免费版本算是还蛮够用的，所以大家可以先尝试免费的版本，再看自己要不要购买付费的版本。拿我这一次影片的架构作为范本，那整理完之后呢，就会呈现像这样子的一个心智图。那如果你要储存的话呢，可以选择图像，然后这个时候也可以放到你的笔记本里面。像这样我打开 GoodNotes， 然后就可以照出我这张图片。那你也可以在上面做一些其他的笔记，所以我觉得非常的方便。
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6个免费又实用的 App 软体。那不知道大家听完今天的分享之后呢，有没有觉得哪一个 App 是你最想要下载的？或是你有什么其他推荐免费又很好用的软体呢？也欢迎在留言区跟大家一起分享。那如果觉得今天影片实用的话，记得帮我按赞，也不要忘记订阅这个频道哦。那我们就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